虽然救护车依法会当向警报器穿越墙顶，不过嘛造成路口危险，增加救护人员的压力。所以，担市高龙局第3档前首次设立智慧优先合资系统，到目前第350个路口，第20台救护车加3台消防车顶面拢有装，成为全国规模上大。透过这样的设计呢，这个车辆大概在救护车辆大概靠近路口300公尺前就进入我的监控范围。那我们会跟当时的这个号志运作的秒数、红灯、绿灯的状态来做运算，每1秒来做判断。那需要来执行我们刚刚讲的那些策略，就来执行，来协助救护车在最高的距离底下是用绿灯的状态来通过这个路口。为了展现这套紧急车辆优先合资实施的成果，市长吴伟霆加新台病院长等一个民代贵宾拢到场，见证运用智慧科技，平均通过路口会当减少4秒，提升将近4成的行车速率，为患者争取抢救的黄金时间。我想人命无价，如果能够让这个病患得到争分夺秒，让我们医疗团队能够增加一些救护的时间。我们觉得再多的这个经费，就算是地方出的，我们也应该要想办法能够装设更多。高龙局表示，未来将持续扩大服务到大台南区域病院的附近路口，提升紧急救援的效率和安全性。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。